每晚八点，聆听读者。大家好，欢迎收听读者，我是主播杨柳。今天和大家分享到的文章来自于作者古萌儿。高晓松，我进监狱那一年，最感谢韩寒。关注读者新媒体，一起成为更好的读者。明哲保身的年代里，愿我们都能世事洞明，友情相温。高晓松置顶了一条微博，只有十个字：谢谢旧时光，一切皆有情。浅浅的话是对陪伴了大家七年的小说最深的告别。最后的一期节目里，编剧史航调侃着说道：七年了，高晓松已经变成了高老松。高晓松呵呵一笑，50岁了，是不小了。历经沧桑，人到中年，他早已在现实和生活中练就了一身的痞里痞气，轻佻贫嘴。就是这样一个活成了人精的老男人，却在遭逢友情时，暴露了他内心深处的少年气与天真。小说未完结时，高晓松找来韩寒一起聊了两期节目，其中讲了一个俩人对骂成哥们儿的故事。2006年作家白夜写了一篇80后的现状与未来，文中提到了韩寒和他的作品。随后韩寒在博客上发表了文章，文坛是个屁，谁都别装逼，以此反驳。两人正面开战，一场寒白之争在文学圈愈演愈烈。作家陆天明站出来为白夜说话，结果遭到韩寒和粉丝的攻击。陆川导演看到父亲被骂，也站出来炮轰韩寒，结果刚出头就败下阵来。高晓松和陆川是哥们，看到哥们被骂得那么惨，再看韩寒一个人单挑一群人，觉得此人太猖狂了，他要为哥们出口气，并在自己的博客中说要起诉韩寒。你在三重门里全文引用了我的青春无悔，未获我的同意，现在依法依情依理明白地告诉你，我不同意，请依法把你与此有关的各种单行本选集文集从书架上拿下来，把我写的文字全部删掉，再放上去卖。不仅附上了律师函，还挑明了说，你和你的追随者们疯狂骂我哥们陆川和他父亲陆天明，就是看你骂人看不过去了来找你的茬。原本以为是个大招，结果还是输给了攻势猛烈的韩粉，难以招架的高晓松一度关掉了博客。川儿，虽然没帮上你多大忙，哥们儿尽力了。韩寒最后说了一句话，高处不胜寒，意思就是高晓松赢不了韩寒。多年后高晓松自己也说，博客时代我们都玩不过韩寒。大张旗鼓的出场，轰轰烈烈的输了，这样不顾一切往前冲，和陆川一起昼夜不停忙着删韩寒粉丝围攻留言的高晓松，一点也没有了平时那副油腔滑调的做派。明哲保身的年代里，比起输赢，更让我们羡慕的或许就是这种兄弟义气吧。韩寒也是性情中人，一场骂战也让他和高晓松不打不相识。面对高晓松的起诉，他说，
我的确引用了高晓松的歌词，而且引用时没有注明作者。高晓松告我天经地义，他帮哥们儿也是天经地义。韩寒呼吁粉丝不要去谩骂别人，同时还发文感慨，父亲跟人吵架，儿子跳出来，兄弟跟人吵架，又有哥们儿跳出来，像他这种为朋友插自己两刀的做法，真是让人佩服。吟道恩仇心事勇，江湖侠骨已无多。看看如此磊落的韩寒，高晓松一下子有了好感。你终于开了金口，在文章里呼吁你的粉丝不要骂脏话了，我这官司也不打了，你如果一定要支付我稿费，那就帮我捐给希望工程吧，但我也算是收了稿费，所以你有权利继续引用我的歌词。2010年8月5日，韩寒陆川高晓松一笑泯恩仇，彼时双方交恶，此刻惺惺相惜，互相看顺了眼，还怎么能当成敌人？几年后，韩寒深陷抄袭门，在这场舆论漩涡中，高晓松一如当初那般，再次站了出来，只不过这一次他力挺韩寒。我看过韩寒的小说，那肯定不是代笔。2011年5月，高晓松因酒驾被拘，恰逢他执导的电影《大武生》的宣传阶段。狱中，高晓松给韩寒打了一个电话，电影在上海首映，你能去捧个场吗？首映当天，韩寒在山东有车赛，结束后他直奔上海首映礼现场，来不及捯饬自己一下，就直接上了台帮高晓松宣传。晓松不在，我们帮他把这事儿给办了吧。后来高晓松在节目中聊起这件事，其实我当时还给上海另外几个腕儿也打了电话，但只有韩寒一个人去了，而且韩寒是几个人里面最不喜欢社交的那一个。他感慨道，人生有这样一段经历，你才能看出人心，常把友情挂嘴边的人，也可能人心凉薄，懂世故却敢天真，才是可交之人。如果说高晓松和韩寒的天真是跌入俗世之后还有一些不愿妥协的东西让他们为之坚守，那朴树的天真则是与所看不惯的都不兼容，他与世界格格不入，不会场面化，不愿接商演，喜欢的不喜欢的从不迂回，都是直来直去，话不多，说出的每一个字透着一丝少年气。高晓松最穷的时候想找朴树借15万，朴树不爱说话，只回了他俩字，账号。过了一段时间，朴树也没钱了，又给高晓松发了2个字，还钱。听起来幼稚可笑，却又让人无比羡慕。生疏的关系才需要寒暄，真正的朋友从来都不必多言，甚至在你最需要的时候，他会愿意为你放下自己的原则。2013年，朴树接了一场商演，乐队里的吉他手程星得了癌症，朴树急需要用钱。那一年，朴树带着程星四处治疗，即便是费用昂贵，即便是医生们都说了没必要手术了，朴树还是不愿意放弃，他四处托人去各大医院找名医。经纪人小健问他，这几个月治疗花掉了你几年的收入，你要想清楚了，你卡里的钱根本不够。朴树回答道，不够我们就去签公司卖身吧，跟救人比起来合约算什么。为了朋友他愿意放弃原则和自由，但陈星没有给他卖身的机会。2014年2月，程星去世了，朴树最后对他的承诺是，
我们哥几个，保证照顾你妈。之后乐队每一场演出的收入，朴树都会拿出一部分，让小健给程心的母亲寄过去。如果不是有一次小健说漏了嘴，我们永远也不会知道这些事情。结果却是小健被朴树大骂，你这嘴真他妈碎。何为少年义气？生安世事的年纪里，为了兄弟可以仗义直言，可以义无反顾，也可以义不容辞。出走半生，人到中年，早已过了单纯的年纪，依然可以坚守着内心深处的天真。张恩超讲过一件小事，世界杯的时候，他和高晓松、宋柯一群老友去刘欢家看球，休息时聊起音乐，刘欢打开钢琴随性地弹唱了起来，高晓松一下子就泪流满面，哗哗地流眼泪。面对朋友，他依然保留着一颗赤子之心，真诚柔软，或许已经阅尽人心，明白许许多多的大道理，但面对你，我依然选择坦诚。友情面前，永远有藏不住的热血，永远学不会圆滑和世故。还记得高晓松曾经在《奇葩说》上说过一段话，什么叫真正的友情？说哥们儿走砸店去，哗哗哗站起来抄家伙的，不是那最好的朋友。真正的好朋友是唯一敢说你呀坐下的。他和老狼之间就是这样，两个人从上世纪90年代起就是黄金搭档，一个作词组曲，一个唱歌。2011年高晓松那次出狱后，老狼塞给他10万块钱，你呀一直花钱大手大脚的，没钱了我养你。而那时的老狼情况也很窘迫，却毫不犹豫地拿钱给他。这样的朋友也曾闹翻过，两个人对彼此直言不讳。高晓松说老狼他耳根子软，经常听别人说校园民谣没意思，就想转型玩摇滚，我觉得这样不对就跟他吵。老狼说高晓松他是个很有才华的人，但是过于自负，过于恃才傲物了。吵到最严重的时候，两个人掀桌子砸椅子，就此决裂了好几年没联系。但在外面提起老狼，高晓松依然是赞不绝口，校园民谣还是老狼唱的最好。王尔德在《夜莺与玫瑰》里说，人都会说好话讨人家的欢喜，但作为真正的朋友，反而说的都是难听的。朋友绝不会顾及你的感受而天天拍马逢迎，如果他是真正的好朋友，必定直言不讳，因为他知道这样做完全是为了你好。所谓天真，不过是越过成熟选择真心；所谓少年，不过是出走半生，初心尚未失守。有人说友情就像是一场江湖，处世之道尽在一个义字，江湖依旧在，情义胜多少。昔日上海滩老大杜月笙也曾经说过，不要怕欠人家人情，只要懂得还就好。江湖人来人往，懂得还的又剩多少。高晓松说，小说这个名字是韩寒起的，韩寒说后会无期主题曲是朴树唱的，朴树说20多年前怀才不遇时遇到了高晓松，韩寒电影上映时高晓松为他作曲了《飞驰的人生》。看似没有过多交集的几个人，各自忙碌，却又彼此欣赏，这是什么神仙友情？或许因为稀缺，我们更觉得这样的友情太可贵，或许因为失去，我们方醒悟坚守的初心最难得。
今日归来不晚，与故人重来，天真做少年。明哲保身的年代里，愿我们都能世事洞明，却不以世故待人，世态炎凉，却依然友情相温。以上是今天和你分享到的文章，我是主播杨柳，感谢你收听读者，我们下期再见。